我们赶快带您来看。那么佩奇呢？据说虽然见不到柯文哲，仍然到土城看守所。他说，这个时候他跟他的心更近了。我们夫妻结婚33年来，除了晚上就算不在一起，我们也会互相报备之外，我们连生病都同一个时间发作。有时候对事情的批评，我们讲出来的一个 term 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今天见不到他，但是我要来这边，代表说我已经来这边，我的心跟他是更接近的。我到这边来跟他捍卫他的清白。我对昨天那一天我很伤心难过，但是我没有哭。他常常跟我讲说不要担心的理由，说他说他要独立社会，他一定是有这个权利可以去做决定的。然后这件事情他保证跟佩奇解释，他说他没有权利是因为他把这个专业的问题交给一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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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什么都省什么都发什么会，我不太晓得。然后经过了好几十次的会议，然后每个会议都有委员会的那个录音的记录跟会议的记录。对，他说他就是交给专业的人来做一个专业的处理而已，所以他叫我说不要担心，只是说我不晓得说今天会因为他对市政府的那么的认真的一个工作的态度，会今天闹到导致他今天到这边来的程度。好，我们在昨天第一时间也解读了为什么柯文哲会被压，北检为什么能够大获全胜，但在今天陆陆续续有更多的讯息流出，这里头包括原来真的被查到了不明资金流入七小账户，管教朋友是七小哦，七小的意思是五银宝、毛银好，现在怎么讲？来，佑馨律师。是，就是其实，在裁定里面呢提到了，就已经有提到说这个钱哈、哦。他里还有七小啊？为什么法官提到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法官提这件事情的时候很有趣，就是说，其实法官目前他其实他真的很严谨，他目前只谈图利罪，他没有谈说是不是真的有收钱的问题。但是在裁定书里头也讲到，确实随时因为证据的浮动有转为贪污的可能。没错，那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哇，这个浮动到底在哪里？我们待会也许还可以再谈到他的这个4300万的房子，因为大家不要以为只有钱才算，好，不是只有钱那个现金存款或什么这个钱转来转去才算，你受有利益也算哦。就说你原本该付多少钱，结果你没付那么多钱，你获得的好处全部都属于我们所谓收贿的一种。收贿不一定是现金嘛，收贿不一定是现金，房子也可以呀、啊，名酒也可以呀、啊。如果我只是说举例啦，1000万的房子，结果我花10万块就买到哦。那这个也叫收贿啊，好，那我们在食物上，甚至连你去参加饮宴哦，那个可能过于豪华的饮宴啊，也都算收贿哦。但是现在已经有不明资金流入七小账户，而且是特别是啊，在法官的论述里头特别谈到了这个不明资金流入的时间点，没有非常凑巧，就是在沈庆金要答谢这些有功人员的那个时候哦。所以这个时间点很关键。你看、哦、法官，你看多谨慎。他一开始新闻稿这个是剪掉的，有没有？是。好，这段是剪掉的。我们现在看到是比较完整的。然后看到完整的这个裁定书的时候，才知道说法官这一块也是有放进来。那我认为法官这么谨慎，就是因为他一开头开宗明义就告诉你，我只是羁押法官哈，我现在处理羁押问题。那我能肯定的是，我认为图利罪犯罪嫌疑重大，金流有没有还不是很确定。不过他还是提及。因为金流确实有可能，目前呈现的证据还没有说服我到说一定有，但是有可能。那我已经认为为了这件事情有羁押的必要性。这个好，我们让观众朋友知道完整版的法官到底写了什么啊？说后来呢，沈庆金在论功行赏时期，在那个时候呢，妻儿账户出现了不明资金，所以不明资金出现在那个时机点非常诡异。无唔对，所以今仔陈佩琪啊去看柯文哲的时候，我刚话拢讲一半，伊有去解释4300万。伊讲哦，我如果有空，会去把那4300万的金流啊，去银行把它印出来，再提供给大家。4300万偌久啊？一礼拜偌有啊吧？你随时拢会使吧？然后伊就说啊，因为有时候网络没办法印啊，要去柜台印。讲对头到尾讲的拢顶当。哎呀，我现在是名人了，我很少去临柜呀。哎，跟名人无关的啦，即摆我跟你讲哈，阿关啊是比较山顶洞人呐、啊，我就没有提款卡嘛，所以我的钱一定都去临柜领。你名人不能临柜领钱吗？无啦，像阮即摆，而且我都没有化妆去。像阮即摆拢用手机啊，就当转账啊嘛，即摆手机啊拢较方便哈。
可是陈佩琪哦，即讲的话，今仔日当然民众党有出来讲哦，讲啊，迄什么交易的钟小平，讲迄什么陈玉坤4300万的办公室是后卸了哈。不是啦哦，可是他一直没有提出那4300万，回钱安那回，钱安那来，这条哎，过一礼拜外个无。可是，迄裁定书内底，即媒体揭露的裁定书内底哦，柯文哲既然有法度讲代志白了哦，咱规群拢知影代志白了哦，伊有法度去找沈庆金，这代志做会出来。第一，伊法度去找；第二，迄天去敲伊的时阵啊，用伊一点钟那一小时，搞了半天那小时，原来在删手机呀、啊。哦，惊死人！在灭证啊！哎、欸，伊是捌人捌啊！你不管你安怎删吼，迄检察官廉政署的，那有法度甲你复原嘛？一定个一支手机啊，是美国无去，大家记住无？美国无去的时阵，应该已经删过一次了。嘿、欸，迄搭讲，迄搭毋是删手机，删云端的呢？迄是当时去年十月嘛？去年，迄个删云端，所以有这个记录啦。所以为啥物即马检察官要甲压来讲？哦，啊，你即马放你出去，这也删，那也删。搁另外一个，伊抄出里面抄着一个 USB 对无？对。迄、那个 USB 内底写啥物物件？有啥物物件？应该最近都有媒体啊。哦。现在外面传言纷纷啦，说里面有写到钱、沈庆金，哈。而且呢，过去我们对柯文哲的印象是什么？是他的钱都交给老婆管，对吧？处理小龙也没得责嘛。对。但这一次的裁定书里头也讲到，说柯文哲对他自己账户内的金流掌控非常精准啊，也就是说，柯文哲不是没有在管账哦，是啊，就讲，他是在管他自己的账，所以老婆管家里的账，柯文哲管另外一套自己的账。伊可能哦讲有技巧哦，伊不是无技巧哦。就是讲啊，这可能有一条3万、200、5万出去，啥物货，伊记啊足清楚的，记啊足清楚。因为咱的印象啊，交钱有关的，拢陈佩琪管的。对。好啊，你像彭振生的钱，加上拢银保管的，所以讲两个保拢叫叫来先，来想讲这查甫人唔捌，拢银保咧管钱的嘛吼，一几千几千唔捌嘛。哎，各个公鸡巴传出来讲柯文哲对内底物件啊，哦，知之甚详，什么钱偌济偌济，伊拢知影咧。所以那个 USB 有可能在记录柯文哲的政治的那一套账哦。不是啊，你来呗。从这个乌色的钱，你搁存到 USB， 你嘛有那有天才啊你？啊，然后 USB 每天那一个小时会放。哈，柯文哲本地实在无将法律当作一回事，伊有恃无恐，伊当作伊作客，伊有。伊当作人唔敢干啊？啊，伫进前甲吴宝树王迄个法官，实在是咧甲装傻。吴宝树王就出来。嘿，朱家颖啊。正面讲，伊就作戆。伊拢未晓，啊，所以个因来使学白当，啊，迄是咧甲装傻，迄个法官毋知影，因来当来在负责个，啊，结果伊甲讲啊，伊都唔捌。迄个法官已经让高院以及后来哈，这一次北院的法官打脸了嘛，故意无认真，无认真啦。无啦，我即卖是讲，迄个法官故意要甲柯文哲闹腿，故意个啦，迄个法官这是咧唔捌。嗯，啊，所以调工给柯文哲、吴宝树的，可以爽一时啊。伊家己嘛无得钱，啊，我甲你讲，柯文哲一个放长，过当工再啊出来咧开记者会，迄个目眶就无同。迄暝我保证还无咱咧哭的，伊家己嘛知影。所以哈，蔡家的意思是讲。朱家宜呢，可以把他放出来，放出来他才会讲那个不知道嘛，对不？他说了不知道之后，我们才能够有更多的证据证明他真的知道。好，我们来看这一次为什么会被压呢？金流跟灭证是非常重要的关键。我们来听陈佩琪怎么说。明明白白的已经跟检调廉政署说明了，我们家的金流是从哪里来的？我们家没有任何财产来源不明的金流。那我会做那种 ATM 的小额领财，那是因为我从2014年之后，本人变成一个名人之后，我就很少去柜台了，用一个机器对我来讲比较没有压力。那我不要想到说我这种这个用 ATM 理财的方式，变成人家厘清我罪名的一个证据。不要把我的存款的记录跟我先生市政的行程绑在一起。我的存提记录跟他的市政的行程，不是有便当会我才去存，不是什么东西我才去存，我不知道他的市政的行程有哪些。我做我自己的理财动作，跟可能我医院有空，可以去做这些事的时候才去做的，跟我先生的那个市政的行程完全没有关系。
陈佩琪医师已经很明确的说了，所有4300万元商办的这个买卖的支出，都是来自于柯文哲主席的个人选举补助款，来自于他的三个账户。那么这三个账户呢，因为现在存折都已经被检调给查扣了，所以他在上个星期的时间去重新申请，等到他申请拿到之后，就可以清楚的把这个相关的金流来跟外界做交代。那么在此同时，我们要再次强调，钟小平他含血喷人，而且没有拿出任何证据做出这样的指控，除非他能够提出具体的证据证明这两位屋主是跟陈玉坤董事长有关，否则的话，他恐怕要吃上官司。